大家好，欢迎收看《人生胜利组》，我是你们的小编 K。 在我们的印象里面，混血儿应该有着一个秀迷的五官，融合着不同国家特色的美，就连气质都非常之特别。光外就有网友整理了15个颜值超高的混血美女，她们每一个人都有自己的特色，根本令人哋嫌开她的目光啊。韩国混高加索人，他同时拥有住白种人和韩国人的基因，肌肤如雪，五官完全是黄金比例。泰国混比利时，菲律宾混澳洲，爱尔兰混波多黎各，他拥有住一对非常之靓嘅猫眼。牙买加混俄罗斯同埋波兰，他拥有住碧色嘅瞳孔，双眼皮非常之精致，仲有一个非常之高挺嘅鹰钩鼻。非洲混韩国，古巴混法国，他的脸上有着调皮的雀斑，可口的嘴唇非常之性感，绿色的眼睛更加显得神秘。意大利混中国，冰岛混刚果，他拥有着一个非常之健康的肤色，浓眉大眼，俾人乐观开朗的感觉。意大利混中国，加拿大混中国，巴西混德国，冰岛混中国，日本混菲律宾，印尼混西班牙，这些混血美女各有特色，她们融合了不同国家不同地区的独特美，你哋仙女嘅颜值真系令人哋非常之羡慕啊！